愚公一锄头下去，似乎挖到了什么东西。他蹲下身子一看，发现石洞里竟然有只野兔，并且它的兔腿还在流着血。愚公意识到野兔这是受伤了，于是急忙将它给抱了出来。一旁的懒汉可高兴坏了，心想着晚上可有下酒菜了。然而愚公却不这么想，他以为是自己弄伤了野兔，随即掏出一瓶金疮药，小心翼翼地帮野兔敷上。做完这一切后，愚公便将野兔给放生了。一旁的懒汉却十分生气，好好的一盘下酒菜，就这么被你给放走了。你这个人真可恨！此时愚公说道：“这小兔啊，跟我也无冤无仇。再说我挖着山，已经毁了他的家，本就过意不去了。再咬吃了他的肉，那我跟恶神还有什么两样？”而此时的愚公还不知道，正因他今日的这一善举，日后将会救他一命。原来这只野兔乃是山中修炼了300年的野兔精。传闻看到它的人，不仅能够心想事成，还会让那些点亮小红心、留下大吉大利的人，未来都能够财源滚滚，负债清零。愚公带领全家人挖山，这一举动惹怒了山神，于是这天他便派出狐狸精姐妹，打算给愚公点颜色瞧瞧。谁知愚公面对妖精也丝毫不惧，但他一介凡人，终究不是妖怪的对手。眼看愚公危在旦夕，危急关头，野兔精在暗中相助，施法引来天雷，将狐狸精姐妹打跑。然而山神依旧不死心，派出法力更加高强的蛤蟆老怪。只见蛤蟆老怪使出蛤蟆气功，想要用石头将愚公砸死。危急关头，一个姑娘大声提醒愚公：“愚公，小心！”多亏了姑娘的提醒，愚公这才及时躲过巨石。谢谢姑娘大救，愚公甚为感激。怎料就在这时，姑娘突然跪在愚公的面前，这让愚公等人很是不解。愚公，有一次你挖山的时候，刨开了一个野兔洞。你就是那个野兔？原来他正是那日愚公救下的那只野兔，只因那日他被山神所伤，然后又被扔到这太行山上，任由他自生自灭。若不是愚公好心大救，恐怕他早就已经死了。所以这份恩情，他无论如何都要报。然而这一幕都被蛤蟆老怪看在眼里。野兔精！得知自己身份暴露，野兔精吓得连忙遁走。山神得知野兔精竟然暗中帮助愚公等人，随即命人将他拉下去斩首示众。野兔精也为愚公得以活下来，可却因报恩最终丢了性命。那么大家觉得野兔报恩的举动对吗？